惯有狗噜去迪士尼啊，没想到要这么冷，哎，疼死我了！哎呦我！盘点冬天有多冷。高温的食材往往只需要最简单的烹饪方式。Top 1。Nice。Top 2。Top 3。里边是这样的，看着特别的可爱。Top 4。请回避一下，我给南方的朋友展示一下咱们北方的快乐，这叫出溜滑。嘿嘿，哎，你操！Top 5。大娘，给我来份烤冷面，加辣啊！给我也来一份，加蛋的啊！哎呀！Top 6。Top 7。这都是谁家车？自己能认出来不？一个个整的都像铁线宝宝似的，露俩大耳朵。Top 8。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Top 9。这耗子出门都没带脑袋，这一看就不是咱东北耗子。大冬天舔铁，完了吧？你滴溜这儿了吧？Top 10。轱辘也不动啊，这咋整的这个 ？Top 11。Top 12。多冷啊！杆冻的是嘚瑟，这给这杆冻的，哎呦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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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Top 13。Top 14。我是高手，高手，高手，打遍天下无敌手，斟满美酒，今夜不醉不罢休。我会传球带球任意球，还有十字滚绣球，蹴鞠当头，照亮满天的。Top 15。东北的室外晾衣服。而且还有好多就是。Top 16。Top 17。你们看看我们家狗子，才知道什么叫做怕冷的狗。你看这两只，羽绒服都穿上了，还要盖在毛毯里面。问题是我们还有电热毯。Top 18。你们知道北方有多冷吗？Top 19。行了，别炫了，走，带你出去撸串儿去。撸串什么的呀？烧烤、烤串儿，走吧，走吧，穿衣服，换个衣服，别穿这个出去啊。走吧，我们。你穿完了？啊。就穿这些呀？我穿了好几件呢，3件了都。我跟你说，沈阳老冷了。冷冷到哪里去？不冷。行，你接受寒风的洗礼吧。我感觉我的腿啊，冷啊！这个风吹到我的内裤了，太冷了，我的。Top 20。东北7年了，这天还没适应呢。今天多暖和呢，才零下17度。Top 21。提示啊，空房子不搁家住的，冬天一定要看好自来水。鸭血腿往那回家。Top 22。Top 23。哎呦，好凉快哟，好大的风啊，好大的雨哟。Top 24。我กระเด็นรักพับเพียวคือพาพับไว้เป็นเสาตะกา
Top 25。好猛了，看着点啊，好猛了啊！马上猛。Top 26。哎，大伟啊，吃冰棍不？吃啊，有什么不敢？在哪里啊？在那儿啊。妹啊，那里也没有商店啊。哎呀妈，用啥商店呢？学到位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我们北方在外面卖冰棍不需要冰箱。我还是第一次见在外面卖的。哎，这不会画吗？不会画，不会画的。啊 ，Top 27。Top 28。Welcome to 东北，东北。这是高手。哎呦我的妈 ！Top 29。Top 30。我说啥来着？我说啥来着？我说点卡点儿，你给我降降啊！